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育。三知识，《大佛顶首楞严经》第一卷啊，这是破相想遮显如来藏破显的第二段，破导致以无提显，破导致以无提显的最后一段文，就是尔时世尊。开示阿难及诸大众，欲令心若无生法人以狮子座摩阿难顶而告之言。从这个地方开始，因为前面呢、阿难被佛呵斥说，你说能推的是你的心，那不是你的心，那是前尘希望像你所想象的影子，不是你的心。所谓难推，不是真正难推，难推的你体会不到。现在你所谓难推，就是所推，就是所推的影子。所以前面佛对阿难说，此是前尘希望像，希望像你想出来的一个影子，迷惑你的真心。那么阿难对这个话他不能了解，他是更是请求佛呀来开示。所以前面他自己说，心爱佛，所以跟佛出家。那么到现在心在哪里也认不到，甚至真妄也没有办法分，他心里很难过，所以请佛开示。那么这个时候佛知道阿难心里的难过的情形，要先安慰他，所以为他摩顶啊，表示安慰的意思。尔时就是前面阿难请求佛希望再进一步的开示，如果按照前面说，他认为已经没有心了，他进入断灭的这个想法。因为如果他能推的心不是心的话，那他变成无心之人，跟土木一样了，所以现在他很难过，因此佛在这个时候要来开示他。所以世尊就是释迦牟尼佛开示阿难，开导只是阿难的这个错误的想法，何止他是说你执着这个妄心为真是错误的，可是阿难误会，以为是他没有心了，变成断灭。当时跟阿难相同的大众还有很多，所以说集诸大众，集是并集。并及当时楞严法会上所有的听众们，除掉已经证圣果的圣者之外，剩下的通通还没有入门，还没有证果的，跟阿难相同的尤其大心凡夫那么佛要使令这一类众生，主要是阿难，兼及与阿难同类的这一类大众要使令他心入无生法忍，所以说欲令心入无生法忍，欲佛的用意要使令这些众生，以阿难为主，所有的相同的这个根基，使他心能够入于无生法忍。入无生法忍这几个字，文句里面解释说，入
月修正年，就是现在要叫他们能够趋向无上菩提，按照这个修行法门呢，如法趋正，所以叫做入。无生是离啊，诸法本来不生不灭，而众生看到有生灭的，那都是希望不死的。要大家能够趋向清净以无生之离，诸法的离体本来就是不生不灭，所以叫做无生。法指一切法同样是无生，不但是涅槃菩提是无生，就是事出世间一切法本来也是无生。而众生看到有生灭的，那是众生的妄想所见的境界，真正的他的本来的目啊，这个自性是本来不生不灭的，所以叫做无生法。人按照文句的解释说，人越阶位年，越他修正的地位来说明叫做人。人之是把这个无生之理呀、体证于心，人可以心安人的意思，清正无生之法，体悟无生之理，人可以心，这种的境界呀，没有办法用语言文字或者是想象把它表达出来啊。这就好像如人饮水呀、冷暖自知啊，只有自己亲证才会知道，说没有办法表现，所以叫做人，这是字义。而越阶位说，那是说明修正的菩萨的地位啊。按照《人王般若经》说，有五种人啊，那是越阶位分别。五种人的第一叫做福人，降伏的伏啊，第一的福人，第二叫做信人，第三叫做顺人，第四就是无生人，第五极灭人。第一的福人呢，福是降伏，就是说三贤位的菩萨，十住、十行、十回向，这个三贤位的菩萨呀，他能够把根本无明扶住，不起现行，虽然没有断，他能降服他，使他种子不生起现行，所以叫做扶人。那么扶人的阶位就是住行相的三贤位，十住、十行、十回向，三贤位叫做扶人啊。第二的信人呢，信相信的信，信人指的是十地当中的开头，初地、第二立垢地、第三发光地、初二三地，这三个阶位啊叫做信人。为什么叫做信人呢？因为他相信已经啊能够破一分无明，证到一分法身，身心所体悟的法身之理真真实实，以最初发心所想的、所学习的，现在亲自证到了，证明他所信的没有错，因此叫做信人。刚刚开始破无明正法身啊，所以初二三地开始破一分无明正一分法身呢、啊、就叫做信人。所信者就是他信啊，以前初发心的时候所祈求的目标，破无明正法身的这个目标现在达到了，证明他所信的没有错，所以叫做信人。第三叫做顺人，顺随顺的顺，这是指的第四五六地，十地当中的第四、第五、第六这三地呀、啊，
它能随顺诸法的妙理，啊，如法修正呐，啊，继续破无明正法身，顺住破无明正法身的理，如法修正，所以叫做顺人，就是四五六地，这都还不叫做无生法人，要到第七地、第八地、第九地呀、啊。才叫做正道无生法人，所以第四的无生人就是十地的第七、第八、第九，这三个阶位叫做无生人，就是真正体证究竟无生之理，七地才开始，八地才深入，九地才完成，所以七八九地呀、啊，叫做无生人。那么第十法源地跟等觉菩萨，这叫做极灭人。极灭就是究竟涅槃的究竟之理。第十地已经分证，等觉只剩下一分还没证，佛国究竟证。所以按照人王经说，第十地等觉佛国的妙觉叫做极灭人，成佛了极灭人才到究竟圆满，所以啊，第十地到佛国叫做极灭人，这是越皆为说明这个人的这个次第啊。那么要他证入无生人呢，彻证无生之理，那要七地以上。现在在经文所说的入无生人呢，他要越广义说啊，初地以上能分破无明分证法身，就叫做入无生人。现在本经的说法啊，要使令阿难等之物入于无生法人呢，那不是一定要等到第七地，现在只要他能够证入初地，行菩萨道最最期望的就是登地，就是求登地，登到初地以上，他的菩萨道就能够很平稳的到究竟佛国。所以修行菩萨道的所有的菩萨，他的目标就是求登初地，得到登初地呀、啊，他的目标就达成了，以后可以任润自然而然趋向于佛的果海。所以大乘佛法里面根本的目标求登初地，声闻法里面根本的目标求见道，就是出国啊，声闻人正出国呀，他就易入圣流了，从此二三四国次第而争，不会有问题了，这是声闻。所以菩萨的初地也叫做见道啊，他的正初地的这个心啊，心地的感觉就跟这个声闻人登出国的感觉啊，相同，当然以声闻法来比是不能相比的，菩萨道胜过多多，但是他见到的情形的高兴情况差不多相同，所以初地叫做欢喜地。因此经文里面所说的欲令心若无生法人，要使令阿难跟同类的根性证入于无生法人呢、啊，主要要叫他们登上初地，能够登上初地的阶位啊，就是等于去证无生人的这个境界啊，不成问题了。所以这里所说的要使令他入无生人，主要要他登入初地啊，不一定是按照人王经所说的到七地才叫做无生人，那是真正证入无生第七地。
希望南去这一五山的目标能够达成，这个目标就是出地了。所以这里入五山人越登出地说，佛的用意要他们能够断烦恼了生死啊，单断见思只是超出三界而已，现在要他破根本无明，所以要他登入出地。那么这个时候佛要啊安慰阿难，说以狮子座摸阿难顶，佛坐在这个法座上，狮子座是一种比方，不一定说是佛坐的座位下面有个狮子的样子啊，狮子为万兽之王，狮子一吼啊万兽千仓，所以佛说法叫做狮子吼啊。那么狮子座表示佛的说法无畏，是无畏的道理啊，用狮子来表现。所以佛坐在法座上说法，降伏魔歪啊，使众善断烦恼了生死，去证无上菩提。所以佛的座位叫做狮子座，就是普通一般的蒲团之座也叫做狮子座啊，不是一定要有狮子的样子啊。摩阿难顶啊，手伸出来，阿难跪在前面，在佛座的前面，佛手伸下去摩他的顶啊。所以我前面曾讲过呀，佛为阿难摩顶，不晓得佛的座位有多高。因为当时的听众差不多都是席地而坐，佛他坐的座位总是有点高一点，纵然高一点，阿难跪在前面伸手摸顶啊，也要把手伸长一点，否则摸不到，也不可能起来另外到他的前面去摸顶啊。所以我想这个时候啊，佛必定是运用神通，把手伸得很长的，伸到这个阿难的头顶上帮他摸顶啊。佛为阿难摩顶，摩顶之后啊，摩顶是表示安慰的啊，用意是你不当丢惊啊，爱好好听，不当丢惊，我说的是真话，你要好好的听，不要啊以为是断灭，心不会断灭的，是有心的，现在我要说明这个道理，就先摩顶啊。而告之言，告佛对阿难说啊，佛对阿难就讲了下面的话，双引号里面就是佛说的话了啊。如来常说，诸法所生，唯心所现。如来常说下面单引号这两句呀、啊，这是表示佛平常讲的话，这个话不是今天才讲的，过去说法多年来这个话常讲的。如来是指佛亲证这个法身叫做如来啊、嗯，说我成佛以后啊，在这里说法，我经常讲这两句话，诸法所生啊，唯心所现。诸法指世出世间一切万法啊，万事万物一切万法，用诸法两个字通通包含在里面。一切法能够升起，能够现行，升起各种的作用，通通都是唯心所现，没有一法离开自心，离开自心没有一法可得，所以一切都是唯心所现，是单单依众生心显现出这一切法，没有一法不是唯心所现的啊、嗯。所以说佛在过去说法当中啊，经常说这个话，一切法都是唯心所现，唯识所变，心外无法，
啊，离开心体没有一法可得，一切法都是由我们心所显现出来的。所以华严经说应观法界心啊，一切唯心造啊，显示一切唯心造，一切就是诸法，这一切法都是众生唯心所造，唯识所变，没有一法离开本心。唯识家他要表示一切法都是唯识，除掉识没有外境，外境的相分呢、啊、通通都是识心所显现出来的，所以是一切法是唯识的，识也是就是心啊、嗯。那么既然一切法都是唯心所现，怎么会没有心呢、啊？哦，那你不要认错了，不要以为没有心，心是有的，不过真妄你没有分清楚就是了。我不是说你没有心啊，所以一切因果世界为成因性成体呀、啊。世间法佛法讲因果的，没有一法离开因果，如是因如是果，造了这种因就结这种果，一定是这个道理。种瓜的瓜，种豆的豆啊，既然一切法都是因果，那么这个因果也是唯心所现，也是唯识所变啊。因果曰正报说，十法界的众生曰正报说，不离因果，有因如是因，借如是果，造人的因借人的果啊，行菩萨道成佛之果，世界为成，这是一报，有正报必定要有一报啊，才能够建立这个正报所用的梵经。这个一报当中，大至世界，小至为成，世界就是包含山河大地宇宙万有啊。时间上从古以来念念相续，有这个世界流转不停啊，世界啊，国土有成住坏空轮转不息啊。小至一粒微尘，微尘也有世界啊，大至世界，小至微尘，这是一报。无论正报的因果，依报的世界为成因性神成体呀、啊、这些通通都是因为你的心，众生心才能成立现在的因因果果正报之体啊，世界宇宙万有依报之体通通唯心所现。我乃若诸世界一切所有，其中乃至草叶楼阶节气根源显有体性，因为阿难怕没有心啊，他以为断灭掉了没有心了、啊、所以佛先跟啊阿难说清楚说，如果这个世界一切的万法，一切所有世界中所有的东西，大的暂时不用说，说小的吧，其中乃至最小的东西，像一根草啊，一个瘦叶子，一个楼，楼是线，一条线啊，一个节啊，这最小的东西，节其根源，这个节是问，真问，追求，追求这个草叶楼叶的根源，他们通通都有体性啊，显有体性，就通通有，通通都有它的体，有它的性质。瘦叶子从瘦上来的，那么这个瘦叶必定有瘦枝，有瘦身，有瘦根，它都是有根据的，不会单掉了一个瘦叶子，没有它的根据，不会有这种情况。瘦叶有授业的来源啊、嗯、这就是它的体啊、嗯、而每一种授业都不同，性味也不同，
所以有它的性。每一根草也是一样啊，无论大草小草，通通都有它的根源，有它的种子啊。就是一条楼线也有它的来源，就是一个草芥也有它的根源。你要问它的根源都有体性啊，所以叫做节气根源呢，显有体性，通通都有它的实体，都有它的性质啊，怎么可以说没有性啊？各位慈悲的神明菩萨，阿弥陀佛。每一个人都知道，一切快乐来自于利益众生，一切快乐来自于帮助其他众生离开痛苦。所以释迦牟尼佛告诉我们一个最方便的方法，就是什么？把佛像、把经文、把咒语印在帆布上，刻在石头上，随风飘，风吹到哪里，三恶道的众生就离苦，风吹到哪里，这里面就有三宝的加持力，当地就可以消灾延寿，就可以圆满，就可以满愿。所以中华印经协会生命电视台大量免费的制造很多经幡、咒语、佛像，到处送给人家，挂在车上，挂在山上，挂在任何地方，让佛陀的教法大慈大悲弘扬在全世界，让这个世界消灾难。所以大家多打电话来，我们就把繁旗寄给你，也多护持印经协会这个大量制造三宝风马旗的功德。阿弥陀佛。护持账号19658482，19658482，户名中华印经协会。抱佛脚，有一句谚语：平时不烧香，临时抱佛脚。是真的抱佛陀脚的意思吗？这个典故出自于宋代《宦游记》文中的故事。相传在一个信奉佛教的国家中，有一个犯了死罪的人，在追捕时跑到寺